竹林精舍内，晨钟初响，朝阳从林间洒落下柔和的光，几只鸟儿在竹枝间啼鸣。清幽静谧的氛围中，诸弟子以其具佛前，端身正坐，准备聆听今日的法音。这一日，佛陀如常端坐于法座之上，眉宇安详，目光慈悲，宛如静水无波，令人一见便心生恭敬。忽然，一位弟子从众中起身，合掌问讯，恭敬地向佛陀顶礼后开口问道：“世尊。”弟子心中有所疑问，恳请开示。佛陀微微点头示意。那位弟子名叫南陀迦，是个年轻而勤奋的比丘，自出家以来精进不懈，诵经禅坐从不懈怠。然而他心中常常起一个疑问，在这庞大的僧团中，人人外观相似，穿着袈裟诵念佛经，但内心行为却各有差异。那么究竟什么样的人才是佛陀心中真正的好弟子呢？南陀迦合掌低眉说道：“世尊，弟子常见同门中有人精通经藏，言语流利，众人称赞；有人乐于布施，舍身行道；亦有人默默无闻，行住坐卧皆如法。请问这其中谁才是好弟子？是否知识愈多，便是上根；是否修行愈苦，便是优胜？”佛陀闻言微微一笑，语气柔和而坚定地说：“善哉，南陀迦，如所问者，不只是你一人之疑，亦是多数修行人心中所求。欲知好弟子者，当观其德行与智慧，非但观其名声与外表。”众比丘闻言，皆肃然起敬。佛陀继续说道：“若弟子能守戒律修正，行离贪嗔痴，勤求智慧，此即名为好弟子。若人徒举口才，诵经如流，然内心傲慢，戒行松散，则虽学广，实为空谈。”佛陀引用杂阿含经语：“若比丘持戒成就，智慧成就，则为世尊弟子。若不能自护其心，不止恶念，虽诵百经，不名善人。”这段经文的意思是说，即使一个人诵持百经千语，若不能止恶行善，不守戒律，不修智慧，那也不算是佛法中的真修行人。真正的好弟子，不在于能说多少，而在于能行多少；不在于外在多庄严，而在于内心是否清净。佛陀又说道：“如一棵树，虽枝叶繁茂，若根不稳，终将倾倒。弟子之修行，德行是根，智慧是干，言语与学识仅是枝叶。德薄会前者，名为须花；德厚会深者，方为莲花。”南陀迦静静聆听，心中渐渐明朗。他从未如此清楚地理解德与慧在修行路上的重要地位。他一直以为只要经典背得多，讲得好，便是好弟子。如今才明白，若无戒行与智慧的实修，那不过是空谈佛法，犹如沙上践踏。佛陀现众弟子静默思维，便起身缓缓行于竹林之间，语调平和而深入人心：“我教弟子，非为得名声，亦非求神通，而是求解脱。若不关心持戒修慧，何能断苦？是故真正的弟子，当以戒为师慧为道，常行正念，勤修不懈，方能名实相应，成为正法弟子。尘风轻拂，烛影婆娑。”佛陀的话语如清泉般洗涤众人心中的迷雾。这场关于谁是好弟子的提问，也成为众比丘们深省自我、重新审视修行本质的重要法会。佛陀缓步行走于弟子座前，烛影摇曳如法意流动。他的声音虽平和，却句句入心，让在场每一位比丘都感到内心震撼。佛陀停下脚步，看向众弟子，开口说道：“比丘们，欲问何者为好弟子者，应先问何为修行之根本。无所教之道，不在浮华，不为世间功名利禄，不为巧语辩辞，而是导人断苦离烦恼，正如涅槃之路。若弟子不能依此正道修行，即使身披袈裟，也不算我真正的弟子。”众弟子闻言肃然，心中升起敬意与警觉，
佛陀随即举出三众弟子的分类，让南陀家与众人明白。佛陀首先指出，有些人虽出家为僧，却未依正法行持，他们披上袈裟，表面守戒，实则心怀贪嗔，执著名闻利养，甚至贡高我慢，轻视他人。佛陀说道：此等人如法句经中所说，剃除须发，着袈裟衣，非为沙门，若不守戒。这段经文的意思是说，若仅仅剃了头发，披了袈裟，却不遵守戒律，不修内心，那便不是沙门修道者真正的意义。这些人只是徒有僧相，内无僧行，乃为外道所现，不足为法门之器。佛陀又举例说明，如同某些人在听法时，只是为了炫耀知识，或为他人称赞，而非为了调伏自身烦恼，这样的修行虽有名，实无实，犹如空瓶敲之有声，内无实物。接着佛陀指出，真正的弟子首先要从持戒开始，戒是修行之根，是心之护城河。佛陀说道：如杂阿含经云，持戒如地，能载万物；持戒如药，能治诸病。他进一步解释，一个真正的弟子需要从五戒十善开始，乃至出家比丘之戒律，不贪不淫不杀不妄语不饮酒等，都是为了调伏习气，安住身心。若人戒律清净，行为端正，则无论行住坐卧，皆如法如律，令人敬仰。佛陀又提到一位年幼比丘罗睺罗的例子。罗睺罗虽年纪尚轻，但对佛陀所教戒律极为恭敬，即使是一滴水也不浪费，对每一句话都反复思量，不敢妄言妄行。佛陀赞叹他为未来之光，因他懂得从戒入道。佛陀说道：戒是正行之门，若人戒行坚固，即使智慧未开，亦不堕邪道。此等弟子如坚强厚壁，可护己护人，乃是我所赞叹之良弟子。佛陀接着开示，除了持戒之外，真正的弟子还应勤求智慧，才能通达佛法真义，了知世间虚妄，远离无明。佛陀引用法句经中的一句话：智者知此身为无常，知世间如泡如梦，如露如电，是故不住，心生出离。佛陀说道：若人仅持戒而不求智慧，犹如盲人守门，只知防御，却不知所守为谁反之。若人智慧通达，知诸法无我无常苦空，则能舍执着离烦恼，步步靠近涅槃。他举出大智慧弟子舍利弗为例。舍利弗精通诸法，常能一言破妄，观诸法空性，开示弟子无数。正因其不但持戒严谨，且观慧深远，是佛弟子中智慧第一。佛陀补充道：真正的智慧不只是记忆经典，而是能闻思修三慧并行，闻法得理，思维其意，修行实践，最终证得清净智慧，破除我见，乃至断除无明。佛陀缓步走至法座前，再次端坐，他望向南陀家，语气平和而坚定地说：汝问谁是好弟子，我今告汝，德行与智慧兼备者，乃我所称之上弟子也。佛陀接着说：若人德行高尚，不为贪欲所动，不因嗔恚而乱，不陷于痴线之中，心中清净与行无恶，即是得修者，再加以正见正思维，明白因缘果报诸法空性，离于我执法执，便是会修者。此二者兼备，如日月双照，能自度他，为法众中光明榜样。佛陀举中阿含经譬喻说：譬如明眼人夜行，有灯相照，能现显道；若无明灯，虽行谨慎，亦易堕落，得如谨行。慧如明灯，有德无慧，则行难久；有慧无德，则行不正。唯德慧双修，方为长久正道。佛陀现众弟子面露醒悟之色，于是总结说道：汝等当知，善弟子者，非以年龄出家、久赞讲经多少为标准，亦非在名声高低，而在于是否能真实修行，是否能依佛之教法持戒修慧，
调伏内心，远离烦恼。如优婆塞戒经所言，能摄心者名为戒，能破邪者名为慧。若能戒定慧三学圆满，则不堕邪道，得正圣果。是故我称之为真弟子。南陀家听闻此言，如梦初醒。他内省自己虽勤诵经文，却时常心浮气躁，心生分别，对于持戒与智慧尚未真正重视，实感惭愧。他当即合掌顶礼佛足，发愿道：弟子南陀家今闻世尊教诲，是愿从今日起守戒清净，勤修观慧，不为利养所动，不为称誉所喜，唯愿步步实修，成为德慧兼备之真弟子。佛陀微笑颔首，语中代词：善哉善哉，汝若能如是行，以具出门，未来必得正果。竹林风动，法音缭绕，那一日的开始，成为无数比丘修行路上的灯塔，也成为南陀家人生转捩的重要契机。佛陀现南陀家心已开悟，众比丘亦神情专注。于是为了让弟子们更加深刻理解德行与智慧并重的重要性，开始以譬喻来开示。他说道：比丘们，汝等可曾见过远行的旅人？有弟子答道：见过。旅人须备食粮与地图，方可走得远。佛陀点头微笑道：善哉，此正是譬喻。一位修行人就如同踏上解脱之旅的行者，德行就像食粮，能维持修行的力量；智慧就像地图，能指引正确方向。若只有食粮而无方向，则容易迷路；若有地图而无粮食，也难持久。是故德与慧缺一不可。佛陀进一步说明，如农夫播种，田地若无水灌溉，种子难生；若无阳光照耀，亦难成长。持戒如水，能滋养善根；智慧如阳光，能破无明黑暗。持戒不修慧，则生愚痴之执；修慧不持戒，则堕狂慧之道。唯有德慧兼修，才能道业圆满，成就菩提。这番话语如晨钟暮鼓，直击弟子们的心。佛陀见众人仍默思，便举出一个具体的例子。佛陀说：昔日有一商人，携2瓶宝酒而行，一瓶外观华丽，然内中空虚；另一瓶外表粗陋，然内满佳酿。众人初见，皆赞那华瓶美观，却不知其无实。后来有人品饮，方知普瓶有香，真实可贵。是故弟子若仅有外表威仪，诵经声响，实无持戒与智慧，如空瓶之人，徒为虚名，终无利益。若人貌不惊人，默默修行，而心持戒律，关照实相，即是满瓶，有实之修。佛陀再举法句经一记印证：如盛花器，香气满室，如德慧人，善法满身。佛陀又说：又如大海之中有一艘大船，船身坚固如戒律，是保护生命之具，但若无舵手导引，便难达彼岸。慧者为舵手，能依风行船，避开危险。若船坚而无人导，将任波逐流；若人明而船破，则沉溺苦海。是故德为船身，慧为舵手，合而为一，方可达解脱岸。众弟子闻之赞叹。有人问：师尊，我等如何才能知道自己是否德慧兼修？是否有可依之法门？佛陀微笑说道：有也。佛门中有3学：戒定慧，能持戒；心不犯过能修定；心不散乱能发慧，破除无明。汝等可每日关照自己，今日我言语是否清净，行为是否守戒，心中是否起贪嗔痴，我对诸法是否生起正见。若能如是关照与实践，渐渐德慧俱增，日益圆满。佛陀进一步引增益阿含经中所言：若人能持境界，勤修禅定，生起般若，则是最胜弟子，能自度亦度他。他解释道：此即是我所教之3学：戒为根，定为干，慧为果。3者相生相成，不可偏废。若人偏于戒而无定慧，则亦多为戒禁取见；若偏于慧，不守戒律，则失行于空谈。
佛陀又引中部经典说：如象行林，步步稳重，不失道轨。若人修行，行住坐卧皆有正念，则虽未正果，已为我良弟子。这段经文告诉弟子们，真正的好弟子不在于外表多清净，而在于每一念每一步是否安住正道。只要持续用功，德慧并修，即使尚未证圣果，也已在解脱之路上坚稳前行。最后，佛陀回到法座，慈目望众，语重心长地说：比丘们，诸佛出世，为众生开示解脱法门，我不求供养，不求赞叹，只愿汝等能依教奉行。若能持戒清净，修习智慧，是对佛陀最好的报恩。若仅追求名利，贪著外相，是辜负我一生弘法之心。他再次望向南陀迦，语气温和但坚定：南陀迦，今日汝发愿修行，甚为可喜，但愿汝日日关心，时时正念，以德为身，以慧为眼，行住坐卧皆在道中，方可名为我真弟子。阳光透过竹叶洒下，佛陀的身影在金光中更显安详。众弟子静坐沉思，人人心中种下一颗真正修行的种子。从此，南陀迦每日自省，少与多行，深修戒律，勤求般若。他终于明白，真正的弟子不是学问多，不是辩才好，而是脚踏实地修行，从德行与智慧中一步一步走出解脱之路。佛陀的话如春风化雨，滋润众生心田。南陀迦合掌而坐，身子微轻，内心波涛汹涌。他不是没有读过佛经，也不是没有听过佛陀讲法，但今日的这一番开示却如当头棒喝，让他真正觉悟自己过去的修行不过是停留在外表与知识上，未曾真正下功夫修戒关照内心。他回想自己过去一段时间的行持，自以为学得多背得多，便觉得自己已是资深弟子。有时看到其他师兄弟诵经缓慢，提问质朴，他内心甚至会生起轻视之心，虽口念平等心，却未曾真正关照自己的烦恼。此刻他如实地面对自己的内心，看见了过去那被知识包装的傲慢，那未经修正的习气，那忽略的戒律细节。他内心悲痛，也充满感恩。悲的是过去自以为是的愚痴，感恩的是佛陀慈悲未曾放弃他，如明灯照破黑暗。他起身跪于佛前，五体投地，声音颤抖而诚恳地说：世尊，弟子南陀迦今闻如雷贯顶，深感自己过去所学皆如浮云，无有根本。弟子愿从今日起放下我慢，重新开始依佛所教，修习戒定慧三学，日日关心，步步实修，愿成为真正有德有慧的佛弟子。佛陀微笑颔首，慈目望着他，语气柔和地说：善哉善哉，汝能自省，以胜千余万教，诚如法句经所言，虽诵千句偈，不如一亿解。闻而能奉行，斯谓最胜者。修行之道不在于说得多，而在于真实践行。汝今日能放下过去，立愿前行，已是在解脱之道迈出坚实一步。佛陀接着开示：修行者当如农夫，勤除杂草，方能结实。心中贪嗔痴，是无名之草；持戒修定慧，是除草之具。若不日除新草，则善根难生。汝等当日日自问：我今日是否身口已清净？我是否观察自己的起心动念？若能如实自问，佛法即在当下。南陀迦听得热泪盈眶，他回想起自己曾一心想成为被佛陀认可的弟子，却错把知识当智慧，把表现当修行。现在才明白，佛陀从未以学问论弟子，而是以真诚戒行观慧为量尺。他再次顶礼说道：世尊，弟子愿立4愿修行：一愿舍贡高我慢，谦卑学法；二愿严持境界，不犯根本；三愿勤修止观，断除无明；四愿行菩萨道，利己利人，愿不求名声。
但求正道，不求他人敬重，但求自心清净。佛陀闻言再度赞叹：若人能如实发愿，不求利养，不图世名，愿以佛法自利利他，即名为发真修之心者，难脱家。如今日之愿，如清净莲花，出污泥而不染，未来必得正果，成就慧命。此时众弟子亦感动不已，他们明白佛陀不是只对南陀家说这番话，更是对所有修行人说的话。佛门虽不分高下，人人皆为弟子，但唯有真正行于道上的人，才能明服其实为善男子善女人。佛陀最后语重心长地说：如来说法49年，非为具图，亦非为立宗，而是为破指导迷，令众生自悟。弟子之道，不在于外相，而在于真心修行，持戒而不固执，修慧而不狂妄，才是真正走在中道上的人。此人无论在何处，皆为我真弟子。这番话语犹如春雨润物，默默滋养弟子心田。从那日开始，南陀家变得沉稳寡语，不再急于诵经求快，而是字字关心；不再与人争辩，而是静坐内省。他每日清晨礼佛3拜，发愿当日不为戒不放逸，并于夜晚盘坐静思，关照自己一日的心念起伏是否合于正道。数年之后，他虽未得神通奇迹，但人人敬仰他的德行与定慧。佛陀亦亲称他为能持法者，说他不为利动，不为名仪，心常安住佛法中。这一段醒悟与发愿的过程，不只是南陀家一人的故事，更是所有学佛人修行路上的缩影。真实的修行从来不是装出来的清净，而是愿意面对自己的烦恼与无明，并一念一念地去转化去清理。真正的好弟子，不是谁看起来最像佛弟子，而是谁活得最接近佛法本身。竹林精舍的晨雾已散，阳光洒落在石阶与竹叶之间，整个林间显得格外宁静安详。佛陀望着跪伏在前的南陀家，目光柔和，声音如山泉缓流：南陀家，汝今日之发愿，非为我说，乃是对汝自己心说。真正的修行，不是为他人而做，而是为自心而修。弟子之道，不在言说，不在表象，而在一日一日的实践，一念一念的反省。佛陀语毕，转向诸比丘，缓缓开示：比丘们，若汝等欲成为真正的弟子，当深持一念，修行无捷径，正果无侥幸，欲得解脱，唯有持戒为基，勤修智慧，安住正念，不舍精进。他引用相应部中的经文说道：犹如久旱之田，日日灌溉方能发芽新田，若不日日耕耘，则烦恼之草便会丛生。是故修行当日进不退，日日自观，心不离道。佛陀指出，许多弟子初发心时满怀热忱，但不久便心生懈怠，将修行视为形式，将戒律视为束缚。他语重心长地说：我现昔日弟子，初学精进，后日怠惰，心无恒坚，如风吹灯，忽明忽灭。若不能持续实践，即便身着袈裟，也难离三界。佛陀强调，实践是衡量弟子是否真修的唯一准绳。他说：诵经万卷，不如一行讲道100篇；不如一戒，若能守一善法，终生不动，胜过一时千善之说而无实行。他再次引用法句经中的偈语来印证：虽诵100言偈，不解其意者，不如1亿偈，闻已能修行。此句旨在告诫弟子们，佛法不是知识的累积，而是行为的转化。只有能将法义融入日常生活，于起心动念之中守戒观心行善，才能成为真正的弟子。佛陀望着诸弟子，语气转为深沉：世间有2种人难得，一者知错能改，二者闻法能行。今日南陀家能自省忏悔，发愿修行，是第一众；若汝等今日闻法后亦能落实于行，便是第2众。若2者皆具，即是佛法中最上之弟子。
这番话令众弟子内心震动，大家心中明白，佛陀所说的弟子，不是站在法座下的那个人，而是肯把佛法落实到生活中的那个人。佛陀举起右手，轻触胸前，语调轻敏：弟子们，我不求你们立刻成圣者，也不求你们远离世间，而是希望你们在每一个当下都能谨守戒律，保持正念，深入佛法，自度人。哪怕每日只进一步，但只要不退，总有一日可到彼岸。佛陀最后开示道：弟子之道，在于如实之见，如实修行，不取名利，不畏困难，心不离法，行不离道。能如此，无论出家在家，皆为我佛弟子，皆能证得安稳解脱之果。语罢，佛陀闭目片刻，众弟子亦齐齐低头，恭敬合掌，如沐甘露。整个竹林精舍沉浸在一片无声的感动之中。南陀家低声念道：愿我此生日日如是，守戒如命，求法如渴，愿行菩萨道，自利利他，愿不负佛恩，永为真弟子。佛陀以一场清明的法语，让弟子们重新认识了弟子二字的真正含义，不是因为学佛而成为佛弟子，而是因为真正依佛所行持戒修慧，精进不退而成为佛弟子。正如《楞严经》所说：若不持戒修禅定者，如人煮沙，欲得其饭，经百千劫，终不能成。德行是机，智慧是道，精进是力，三者并进，才是真修。佛法不离生活，弟子不离实践。愿我们皆能成为佛陀真正的弟子。